镜头低低抬起，蓝色沙发不只是椅子，它是字母王国里的尼奥宝座。3只布偶猫，3种毛色，3张笑脸，像是猫界偶像天团，自信又亲切地坐镇舞台。背景是浅蓝的天空，座椅是极简的宣言，整个画面就像把快乐、时尚和毛茸茸一起缝进去了。